你是不是每天晚上都要塞耳塞，甚至想把枕头盖在另一半的脸上，另一半打呼像打雷，你不但睡不着，你还要担心他下一秒会不会突然断气。我要提醒你，这不只是你睡不饱的问题，是他的身体正在快速氧化发炎中。想要解决伴侣打呼，你可以试试这3招。第1招，侧睡枕垫，帮他准备一个侧睡枕，减少舌根后倒的几率，这对轻微打呼的人很有用。第2招，睡前禁酒与控制体重。酒精会让舌头肌肉过度放松，导致呼吸道塌陷；控制体重则能减少脖子的脂肪，挤压气道。第3招也是最有效的1招，物理性气道支撑。如果前2招都没有用，代表他的呼吸道结构已经严重阻塞，你不需要教他去开刀。现在有一种牙套，可以在睡觉时精准维持气道张开，让他不打呼，你不焦虑，2个人都能一觉到天亮。想知道这个牙套如何救回你和伴侣的睡眠品质吗？我即将举办一场价值1600元的线上公开课，让专业医生教你如何从根本找回你的好睡眠，不用一直在治疗症状。现在可以免费领取线上讲座入场券，名额有限，赶快留言加1并转发给朋友吧。